啊，尊敬的林根法师、韩真法师、魏德禄教授，亲爱的同学们，大家早上好。昨天呢，我们跟魏正思博士对国学管理做了深入的讲解。今天呢，我们又迎来了一场金刚之智灵性资本的精神大餐。在论坛开始之前，让我们与院长掌声欢迎今天的主办单位大德王第五杯运德先生致辞。各位交大海外学院的领导和学员们，大家上午好。首先代表大德王感谢各位朋友的来临。大德王很高兴能有这次殊胜的机缘，与交大海外共同联手打造本次国学论坛，我们感到非常的荣幸。首先呢，简单的介绍一下大德王。大德王是2005年成立的，在这个物质丰富、精神匮乏的年代，大德王致力于发展成为新型的门户。在发展中，我们聚集了像今天三位嘉宾一样的，为了人类心灵建设奋斗的同道同仁。昨天魏正思老师讲到，国学的分类，佛教是很重要的部分。大德王是以佛教为依托，并且探索佛教生活化的新型门户。简单的介绍一下今天的三位嘉宾。首先要介绍的是南京准教寺住持传真法师。传真法师是国门中第一个编剧、制片、拍摄国门第一部电影《栖霞主》1937，是以艺术在探索着佛教生活化、艺术化。第二个介绍的是林济中第49代法脉传人、国际丹顶禅修中心创始人林庄法师。林庄法师在佛教回归的这条路上有担当。那么现在介绍的是中国人民大学哲学系宗教学系教授魏德禄教授。昨天魏德禄老师提到一个很关键的，就是我们物质越来越丰富，文化就越来越薄弱。但我们在几年的发展中，深深地体会到，我们的国学传统文化如同考古中发现的宝藏的一个边缘一样，而面对如此丰富巨大的宝藏，我们无从下手。各位也许也能深深地体会到，学了传统文化，学了国学，我们应该如何运用在生活，运用在我们的企业管理工作中呢？那么，我们就把舞台交给今天的三位嘉宾，对他们坐而论道。好，那个我们现在大家等一下，因为有请我们主办方交大海外学院会长魏德禄教授。尊敬的魏教授，尊敬的两位大法师，尊敬的这个大德王们呢，各位学友，各位同学，今天我们在这里聚集一堂，聆听刚才大德王们要讲的是进化灵魂工程，我们不都讲叫灵魂工程师。我们学院在这个各位同学都在食堂中进行着这个保健活动，很累，但是静下心来听听大师讲国学，能够让我们浮躁的心停一下，能够让我们去感悟人生、经历人生，让我们能进化自己。所以，就是说，今天我们跟大富王老师手着石头，通过这个石头，把我们的弘扬国学，弘扬我们的国学精神，把我们的这个每个人的人生，通过这个净化我们的灵魂，
把我们的人生搞得更精彩。谢谢大家。尊敬的会议主办方，尊敬的主持人，各位交大的朋友，大家早上好。今天天气很冷啊，这是2009年的最后一个周末。我个人呢非常荣幸能有机会与当代中国大陆青年一代的高僧传人法师和明光法师一起，与大家呢一起来分享一个金刚之智、临性之本的美好的周末。我个人的角色呢，实际上是一个在三个人的这个坐在这里的时候，我是一个准主持人的角色。那今天的主要舞台呢，是请两位法师来开示，来为我们开示。像刚才两位主持人说的，在现代社会中，如何生活的更平静和安乐。那么在这个请两位法师这个开始之前呢，我简单的说一句这个一个我们这个话题的这个背景。今年夏天的时候呢，我到上海来，在浦东干部学院有一个演讲。在这个演讲中呢，我提一个新的概念，开玩笑一样的，我叫新资本论。因为当时面对的也是企业家，那么资本论我们都耳熟能详。那么资本呢，在这个现代历史上有一个发展的轨迹。作为一个企业家或者作为一个社会人，最早的资本呢，主要指物质资本，比如我们要开一个工厂、办一个公司，我们首先要有启动资金啊，我们要有找一块场地，肯定要盖一个厂房，请一些工人，然后我们可以生产。那么最早的资本论讲的是主要是围绕着这些生产元素进行的，我们一般称之为物质的资本。那么进入到二战以后呢，现代化的发展呢，是社会学家、经济学家发现，一个好的企业、公司、团队，仅仅有物质资本还是不够的，所以呢，他们提出来一个新的资本，叫做社会资本，叫 social capital。这个社会资本呢，它指的主要是在社会交往中发生的关系网络。就是一个好的企业和公司，除了有理想的物质资本之外，还有好的人际网络，这是成功的非常重要的标准。而在这个人际网络当中呢，就涉及到人的诚信啊、人的人格、道德、尊严、品行等等这样一些元素。那么它决定了一个人是否有丰厚的社会资本，而这些资本会给他带来物质资本所不能带来的利益。那么呢，我们知道整个世界呢，在60年代末达到了一个比较世俗化的高潮，但是从70年代以后，特别是80年代以来的最近30年，整个世界格局的发展又有新的一个倾向。这就是呢，突然人们在现代化的过程中发现，宗教信仰作为一个非常重要的社会元素，不仅没有像我们过去想象的那样会随着现代化的发展而衰亡、而衰退，反而它与现代化与时并进。越现代化的地方，往往也是越宗教化的地方。那么这个时候呢，社会学家和宗教学家就发现，在企业经营、公司发展中，还有一种资本，他们称之为宗教资本，religious capital。那什么是宗教资本呢？所谓宗教资本，就是一个人对宗教知识的把握，对宗教活动的参与，以及对宗教信仰的虔诚。他认为这样一个元素对于个人，无论对于个人的幸福还是对企业的发展，也都有非常重要的意义。而在宗教资本当中呢，有一个最核心的元素，最后就叫做灵性资本，英语呢就叫 spiritual capital。 那么从2000年以后，在英语世界呢，连续出版了一批很多本的关于spiritual capital 的专著，这在20世纪都是没有的。也就是说，最近10年，整个这个现代社会的走向呢，对人的灵性发生了深刻的这样一个兴趣。那么，这个灵性资本指的什么呢？灵性资本又指的是在人的宗教资本当中，有关信仰的这个最核心的部分，就关系到我们对人、对宇宙的
关于超越性的那些体会，我们对于无限啊，对于永恒的信仰等等，这样一些超越性元素，叫做一个人的灵性资本。那么现在社会科学的发展，研究发现，灵性资本对于人生同样非常重要。特别是呢，在这个最近两年啊，我们遇到了前所未有的经济危机。在这个经济危机大来的时候呢，那很多企业，特别是中小企业也关门了，那么也有很多大的企业也破产了，是吧？包括世界顶级的企业。那么在这个时候，那么沧海横流，那真正能够这个横刀立马的企业是什么呢？那么人们会发现，那些经得住考验的企业家，往往有很丰厚的灵性资本。我简单的举一个很小的例子啊，就是在杭州的一个例子，有一位企业家啊，那么在08年的冬天，所有的同行企业都在裁员啊，都在裁员。这个时候呢，因为他是一个基督徒，他说呢，他的企业不裁员啊，他的企业不裁员，那么他就降低利润，甚至赔钱给员工发工资，维持员工的生活。那么这个企业呢，后来呢，就产业呢得到政府的扶持，以及呢经济回暖，到了今年呢，今年春天企业在复苏的时候，在招工的时候，所有的同行都招了工人，啊，只有他的工厂工人是最容易招的，而且还在排队过来。那么因为所有的人都在传送，因为这是一个不裁员的老板，所以呢，我们现在要他来工作，那么他呢就是在经济复苏中的率先恢复。这个例子呢，是那个杭州这个方面的宗教局的领导给我们讲的，是吧？我去那里头讲的，他指的宗教在这个经济危机中的一个作用。我想呢，有一定的，我想这个例子很好的说明，有一定信仰，也许，他在日常生活，或者是说在平时，也许并不明显它的作用，但是呢，在遇到关键的，遇到坎坷以及考验的时候，它的作用呢，或许会彰显出来。也就是说，在我们看不到明天是什么的时候，也许一定的信仰，一定的终极关怀，会帮助我们走向一个最正确的道路。所以呢，最近几年来，大陆的学术界也开始一个话题，就是灵性资本与企业管理，或灵性资本与人生这样一些研究，以及一些演讲。那么今天呢，我们请到了非常荣幸的请到了两位高僧。我想呢，他们主要呢要从佛教的角度谈一下，我们人当代人可以有怎样的佛教资本啊？在今天，佛教为我们的人生提供怎样的灵性资本？能如何丰富我们的精神世界？今天呢，我想这个话题呢，主要是围绕这样一个主题来展开的。这个是我一个简单的介绍。我想你呢，我可以呢，首先呢，请传真法师来讲一下佛教在当代的中国它的最核心的那么价值理念是什么？我们欢迎。这个我每一次做讲课都是这个认同的时候，因为我是教徒。曾经在香港凤凰卫视这个鲁豫采访我的时候，我也希望大家跟我一道念三声佛号，因为我们佛教说一生南无佛，罪孽和尚。如果我们念三遍，你想一想，那要罪孽多少？说我们每个人都业障。那时候，鲁豫要采访我的时候，我讲我也不能要钱。你要答应我一个要求，他什么要求？我讲你要对着全世界的电视观众跟我念三句阿弥陀佛。他说可以，我是在香港，政府目前还管不了我，所以呢，他当时就跟着我念三句佛。后来我到美国去访问的时候，我居然在美国电视台看到我带着他念三句佛。所以呢，今天我开始也希望大家跟我念三句佛哈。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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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弥陀佛。
谢谢大家。这个非常感谢我们上海交大大陆网还有我们作为我们人大的魏老师魏教授都是宗教学专家，今天还感谢我们明章法师啊，这些都是才高八斗智慧深厚的大居士大居士大教授大法师啊，我今天呢这个能够这个展示的机会啊，我也所以说大家就是所要想听到的一个呢，我也想说的说实在的我在电视台讲很多，能够在大学讲我是第一次虽然说我在南大上好多年但是没有这个机会到我的老师面前和同学面前今天有这个机会跟大家结个缘刚刚老师说了魏老师说了这个佛教在当今社会当中的这个意义啊，它的价值刚刚这个魏老师也说了这个我们主题是金刚之智还有灵性之本魏老师曾经写了一篇论文 一部书就是现在资本的问题我们在上学的时候也学了一些资本资本论政治经济学都学了那么现在呢我总结了我们现在这个社会它的资本是什么我昨天在考虑这个事情我觉得我们国家现在目前的物质资本现象可能有三种现象一个是国家资本国家资本大家知道是垄断资本还有呢官商融合资本那么第三个呢是个体资本所以国家资本与官商融合资本与个体资本在我们这个体制下是相互依存相互共生相互竞争的这个社会现象这个社会现象那么这个社会现象当遇到我们社会这个大变革和大变动的时候那么我们往往有些资本就出现问题因为你的资本比较小你在这个经营过程当中就会出问题官商资本不容易倒国家资本不容易倒个体资本在这个经济领域当中是最容易受到冲击的所以呢在这个社会发展不平衡当中我们往往在精神状态当中落差非常大怎么办我们人需要有信仰如果一个没有信仰的民族没有道德的民族那是最不完善的民族也是最可怕的民族所以呢历史上的宗教你看历史上国与国家国与国之间民族与民族之间的战争矛盾基本上来源于宗教在这个地方我也插一小插曲我们人类社会发展最早是宗教和巫术我们中国叫巫术在西方最早是宗教然后才成为了哲学家有了哲学才成为了科学家因为大圣人法师我们释迦牟尼佛在2500多年就说舀了一瓢水我曾经到恒河去在那住了一个礼拜恒河水非常清净我们佛陀啊了不起啊舀了一瓢水跟徒弟们说弟子们说一瓢饮84000重我们肉眼都能看不到这么清净的水里面怎么能有84000重呢那个时候我们的佛祖就判定了生命存在在北方世界当中所以我们佛教大道这个无量小道其主小道其主就说他是大圣者那不相信的人就他怀疑只要忠实信徒相信佛陀说的是千真万确是真理所以呢产生了怀疑也能带来科学所以最后了100年以前才产生显微镜由显微镜到这个地方水源于伪生为存在这就说明我们佛祖的伟大他不仅是我们的教父而且是个圣子是个圣子所以呢我们在这个人类社会发展当中我们需要有信仰我曾经这个去年我到印度去考察印度印度100个人当中有25个人没有饭吃那么要知道如果在中国100个人当中如果有25个人没有饭吃我想这个社会早就天下大乱因为中国的传统它的伦理
都是三教五常，通过儒教来传入教坛，他没有一个真正的信仰观念，所以呢，最早给我们农民起，这个村镇文化，对吧？诸侯将相另有总统等等这些方面。那么印度100个人当中有25个人没有饭吃，为什么他这个社会仍然几千年下来还能这么和平呢？所以呢，他就存在了一个严格的历史上传统的宗教信仰。虽然我们的佛教在印度已经衰落了，中世纪、11世纪时候已经没有了，但是它仍然有它其他的教，印度教、希腊教等等其他教，在一代一代的熏陶了印度的人民，所以呢，它会严格的等级制度。他有的人生下来就认为我的智商比较差，我就是穷命，那我就认命。他就心甘情愿的过了一个苦日子。中国人不行。所以中国人现在目前来说这个落差很大，这是社会这个变革的当中出现这个问题。所以呢，在我们这个国家当中出现这个问题，历史上宗教的谨慎这是我个人的这个观点历史上我们佛教特别是佛教的谨慎和道德的谨慎，它都反映了这个社会在发展变革当中出现了几种现象。一种现象就是唐盛时期这个我们唐玄奘这个西天取经这个大量的在西安在翻译经典，那么出现了鼎盛时期。还有南朝的梁界佛教鼎盛时期。那么那个时代一方面反映到一个国家人民的生活富裕刀枪如库马放南山，人们需要有精神，需要有信仰。那么还有呢是困惑的时代，一个国家一个民族经济发展，但是也有可能带来社会动荡，人们比较迷惑，到传统的一种信仰的道德的伦理的基础被打破的时候，那么一个新的信仰的理论基础还没有树立起来的时候，人们暂时是个困惑的时期。那么这个困惑的时期那么这个信仰也是我们是提倡推进和发展的时期。所以我们佛教在当今这个社会来说出现一个非常好的现象，佛法兴隆的现象。今天我们跟林章法师我们魏教授能坐在大学里来讲，这也是体现了我们这个一句行话，这个和谐社会的需要。我经常跟这个我们就是作为出家人要跟政府像融合融合经常我们也开玩笑说我们佛教是社会困惑的调和剂。我们上海的居民哪个没饭吃啊？我这个温饱问题在上海完全解决，但是没有解决心理的问题。为什么？因为人有比较，我们需要信仰。有比较产生落差，有落差产生嫉妒障碍，这是我们佛教的三毒啊！嫉妒障碍就产生了偷抢怕拿什么都来了。那么这种情况下怎么办？这是比较一个最普遍的。还有一种上层社会，我在南大读书的时候，我的教授我的老师啊，陈东南的太太跟他一家人晚上在那切菜，我到他家去问客人，我有问题不会我就找老师，他不好意思一看，我说你家怎么三口之家怎么做这么多的菜干嘛？他自己不好意思，我太太明天早上要在门口卖馄饨。为什么？他就觉得我做一个教授，我的经济力量不如一个卖茶叶蛋的，教授也会产生落差的。我那时候我分析了，我们的老师他在这个社会变革当中也会产生落差的。我在南大读书的时候，一个博士生魏老师肯定不知道，10年前啊，一个博士生是个化学系的，研究毒品，结果他骑个三轮车公开的到一个商场去。你们在电视里面看到过，他拿个小毛巾啊，然后到那个商场的营业员按一打，全体晕倒。带了一小博士，他进了这个门之后，他那个保安没把他拖倒，他光拖到营业员全部拖倒。然后最早那时候是台式，都是台式的电脑，然后搬上去，然后骑个三轮车走了。这人保安一看里面的人都被熏倒了，赶快去报警，公安局。幺零说这样
你离他远一点，跟着他走，看他到哪去。哎，结果他骑着三轮车，慢慢悠悠的到了南大博士楼啊。哎，然后呢，轻轻松松的把建房搬到他三楼。为什么？是因为经济发展造成落差。因为他本科毕业的时候，他这一帮同学都进入南大、南京这种行业做老板的、做官的，然后呢发财了，经常开着宝马，请他到经营饭店吃饭，他是破自行车。哎，那个时候有很多老板已经订到几万块钱的手提电脑，他连一台式都没有。哎，所以造成了犯罪。哎，最后判了十年。什么原因？是经济发展造成的心理落差。所以我们今天这个社会当中，我们所有人在这个社会当中都有一个心理的落差。那么怎么办？我们人生需要一个信仰，一个信仰能带来道德的自责性。因为我们传统的道德的模式的规范全部是在我们宗教信仰，所以我们胡锦涛提倡的八荣八耻啊，这个不能作为政治口号。信仰的道德它是慢慢的传统的，是一代一代通过多少代人，哎，通过这个老的教孩子一代一代的慢慢的在生活当中培养起来的一种自觉遵守的一种行为准则，对不对啊？怎么能把它作为一个政治方面的要求呢？对不对啊？这就出现了我们很多干部在台上说，哎，那个陈克坚曾经说过哈，他说我到了广西啊，我看到好多广西人民啊、山区人民生活在水深火热之中啊，我心里很难过啊，对不对啊？结果最后把他抓起来之后，他贪污了几千万。如果你把几千万都交给广西的穷困的山区那个人民，你不就平安了吗？为什么会这样？因为他缺乏信心，哎，他缺乏信心。所以呢，在这方面，我们今天主要的就谈论这个信心。哎，刚才讲到我们资本，魏教授讲谈论资本问题。那么我们最重要的，我们的物质生活提高，我们从小受他的泡泡浪的，我今天我看到场的都是一些企业家。可能老师、学生等等，我看没有一个穿破衣服，生活温饱问题已经解决了。那么我们在这个条件下，我们最重要的，我们需要一种心灵的价值，我们需要一种心灵的价值。人到四十岁以后啊，要研究生死问题，有很多人还在拼命的干，你干到最后了，你都不知道去干什么去了。所以人过了四十岁以后，他的身体机能、心理机能，一个走向趋向稳健。第二个，我们要有一个生死问题：我这一生来的是干嘛？我赚了这么多钱是干嘛？我赚了这么多钱去保证我就健康，我就平安了吗？我就幸福了吗？所以，有钱的人不一定代表幸福，没有钱的人不一定代表他过得不好。所以我们出家人啊，不管是对有钱的、对有权，还是没有钱，都是祝福菩萨保佑你身体健康、阖家平安。我认为这是人生最大的幸福和快乐。那么最久远的幸福和快乐是什么？就是我们的信心。我们需要有心灵的价值。所以呢，我们要经常到庙里去礼礼佛、拜拜佛，我们了解佛教的一些基本常识。什么是苦集灭道？什么是这个四谛十二因缘、苦集灭道、八正道等等这些方面？它这里面蕴含了一些什么样的道理啊？那么呢，如果你们有了一个正常的心理调和剂，将来对你们的后代、你们做企业老板、对你们的家庭、对你们企业都是有好处。一个老板赚了很多钱，他雇了两个人，后来想通。有个人一直在那边跑业务，这样跑业务啊，但是电话联系，他的老板啊，你不要管了，天高皇帝远，管不了，有什么事我就帮你决定了。这个业务员一年给他赚30万，他在家里也雇了一个业务员跟班的，天天跑，一文钱没给他挣，一年给他发了2万块钱的工资。但是他最嫉妒的是谁呢？在外面跑业务的这个人。作为老板，他记得他的这个业务员，他说这个家伙不听我话，我打电话他经常讲，我知道了，就照这样做了，结果变成了他是老板了。
哦，我准备想把它开除，但我也舍不得。后来到了贝勒来找我，我说你心里出问题了。要是我做生意做老板，像这样的业务员太少了，我要多雇几个，对不对？你做生意的，你的目的是干什么？目的要达到你的资本的最大化，但是你基层的资本没达到最大，一个你缺乏信任，第二点你发现了你的原始本性，嫉妒张在，他是给你赚钱的，这个人就在家乡吗？他是有文化没有文化，学会听话，老板交代什么他干什么，他觉得这个人蛮听话，但是这个人不能给你带来资本，你资本的积累要靠那个人。哎，他这个突然想到，他说那这样了，我回去把那个人也开除，把那个人开除，我不要这个人了，这个人每年花我20000块钱的工资，可能他吃饭的时候请客吧，他在里面拉黑客，我想这个人也不能开除了，对不对啊？这个人也需要，对不对啊？这就是你和谐公司的需要。哎，你这种人也需要，那种人也需要。哎，最后我劝他，你要一个坚定的信仰理念，你要对所有的人都感恩的思想去感恩，感恩大家，跟你赚钱，跟你工作，那你作为一个企业老板，你不做得非常快乐。所以我上海有好多徒弟都是做老板的。我一个徒弟今天没来啊，在全国开了400个店，非常痛苦。我讲没什么痛苦了，他永远是那种原始化的家庭做好事，一种家族性的管理体制。你这样的企业不会做大。你虽然有400个店，但是你不是，你没把你的资本变成社会资本。为什么？因为你缺乏有足够的信任。你认为这个钱就是你的，实际你的钱包的是社会资本。你的钱多的时候，你是社会资本。很多大老板被抓起来，什么原因？他应该认为这个钱是我的。黄光裕也没这个问题。我一个徒弟跟黄光裕牵扯进去之后，被关了3个月，出来了。他为什么会出来了？他有一种经常我平时熏陶的一种信仰，一种信心。我讲